地铁护航多，野鸡大爷说之今天咱们要测评的是冰稳电竞的甜蜜女陪单，可以测评一首咱们的冰稳俱乐部啊。OK， 孩子们来吧，老规矩，咱们先简单看一首价格，冰稳电竞俱乐部。首先新人体验单 15.9 米，保底320万，28米保底600万，49.9米保底1000万，补刀单不出一直打，保底2000万，88米保底一个光刺机不出保底1个亿。孩子们，它这个价格的话，属于主播当中略低一点，价格低，咱们得看看服务还有实力怎么个事儿。直接什么女陪单？真的假的？有女陪吗？我讨厌！我操，真有女陪呢！想看什么单呀，孩子们？女陪不太便宜啊，孩子们，这低保有限，女陪就算了吧，孩子们。可能会有点菜哦，你是要我带个人带你一起打，还是就你自己一个人打？我有实力。那我得提前跟你说，玩的有点菜了，退出。OK， 宝贝，加油！我直接穿上最贵的装备带飞你。OK。我这不是我这战备进不去地图怎么办？你这是最贵的吗？来不行，我给你送。我这根本进不去地图啊，这不是废了吗？那你管我教具姐姐吧，教具姐姐我就给你送，好不好？什么？我今年都58了。58？我去，没见过这么大的。其实我68，教具姐姐。要不这样，把我儿子拉过来，我让他叫你一声妈妈吧。爸，咋了？咋的了爸？跟咱孩子讲句话吧，跟他打个招呼吧。你好，我是你妈妈。哎呀妈呀，妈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早上拉大便了，拉了最想你的一遍又一遍吗？我希望这一把能带你妈成功的撤离一把，行吗？好的，爹，放心。到底不要使劲抽他屁股？这七匹狼这一块的正常的很。妈，我喜欢那小皮鞭。爽死你！这把给你妈展示一手咱们的实力，行吗？等会儿你就看我找的比不比你快就完了吗？来吧，干！行，别跟紧我，知道吧？等会儿我怕我的技术闪瞎你的24金钛合金这个美丽的大眼睛啊！海他妈，你是哪里人？你感觉我像哪里人啊？你看我姓李的人了，那不然就成为海他妈了。别这样了，真的，我真的有点控制不住自己了。妈，救我妈！全死！求我！妈妈，救救我！妈妈，宝宝好想你啊！妈妈，快救我！我来了，妈妈来了。真好，妈妈想吃。儿子，控制一下。等会儿这个你爹这边如果说出了点什么情况的话，我直接拿那个小皮鞭，我就抽你那个，真的。你这么奖励他？不允许这么奖励，那奖励你吧，好不好 Oh my god！ 左边有人，前方有危险！哎呦我这突击仔吧这是。拜拜！哎呦我操，断处了！海肠妈快上！咱们儿子给他打死了，快夸儿子两句，给儿子点动力来。孩子帮帮我！我跟我爸，我俩人这么多年了，我今年都干38岁了，妈，我第一次见你，你知道吗？你妈今年才18岁。今天晚上跟他，你就说你继承为父的唯一一个特点就是他妈吹牛逼，知道吧？海他妈呀，这已经清图了啊！要不带你去刷个蝴蝶刀吧？一会儿报蝴蝶刀了给你行吗？ OK。别开枪！这是个啥呀？本地人！我去，这本地人怎么事儿？不是你这怎么是杀还是不杀呀？海他妈，交给你了。那还是。我去，我操！你这给他枪毙了啊！走吧，咱把 BOSS 打了撤了，行吗？连个蝴蝶刀都爆不了，这什么意思呀？走吧，撤离了。是啊，妹子，我说实话，我有一个不太过分的要求，你能满足我一下吗？我有点受不了了。儿子，你把麦闭了，来，听不到了吧，儿子？啊，听不到了，儿子，那个就是能展示出你的绝活吗？什么绝活啊？你能叫我声爸爸吗？不行，有点为难我。是不是儿子搁旁边不方便啊？咱能让咱儿子滚蛋？我不搞这些的，我之前进。你看看，我就说儿子，我就说你妈是正经人吧？儿子刚才给我发微信说让我测试你一下，我就知道不可能。这个格局太小了，爹。我就简单测试一手，不可能是这样的，我就感觉像个正经人，怎么可能叫呢 ？OK， 你妈要走了，儿子。妈要走了吗？去吧，儿他妈。我希望就是说你能这个天天开心啊，有时间就是说回来看看咱儿子。我也希望你们天天开心啊。好嘞 ，OK， 孩子们，这一局游戏打的时间有点久啊。然后这个冰稳俱乐部已经测评完毕，孩子们，你如果说平常失恋了怎么样的不开心了，你可以点一单安慰你一下也可以。这次的女陪单我觉得没啥问题，声音各方面的都 OK， 满足于陪玩的要求。如果说下期视频还想看大爷测评哪个俱乐部的什么单，可以打在评论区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